亲是客家母系社会中的重要支撑。唐美云在电影《1895》中饰演男主角吴汤兴的母亲，就是一位一肩承担家业的传统女性。列祖，强不负同行同义嘅兄弟。虽然不舍。 可是，只要是你心爱的人，你愿意去做他，我想他都会成全他。为母则强的韧性，唐美云演来丝丝入扣。当媳妇也支持儿子力抗日本军，母亲无语问苍天的那一幕，内敛却情感澎湃。希望啊，来嘅完转来吧。无言落寞的背影，比强烈的言辞更打入人心。当你静下来想一想的时候，每个人都永远会看到一个那样子的背影。举手投足都有张力，原本担心的语言隔阂，在唐美云身上也不成问题，还因为拍电影有了意外收获。我身边其实有很多客家朋友，当我会了这些一点点的客家话以后，我就会献宝。透过电影穿越族群，一幕幕光影中，让历史变得更贴近，也更清晰。人家来个厝，咱来讲啊啦嗨，呛啉茶，或者观众朋友可以说呛色茶，请喝茶，呛色茶，呛色茶。